小时候就是我在古冈土生土长的嘛，啊，我们古冈本来都是有很多船都在捕鱼，那个时候农业社会嘛，哦，啊，讲啊，较侪大伯的出来做田啊，哦，都是讲爱较出丁的，那结婚拢爱有做一对这姜赛丁。 那个时候刚好断交嘛，本来都是到厦门买啊，买的时阵，阮老爸人提来要用啊。那个时候也是拿台湾在挖啊，哦，就照这个灯的造型去做啊。嗯，啊，做的人，陈少斌也职业。 我爸爸喜欢画图啊，他这个是无师自通的哦。我们这个是灶原来他那个厦门那个灶法的啊，做。小时候做事，我们都做一些杂物啊，像说竹子要穿洞啊，啊来更爽，这个是基本的，大家都会的。那时候我什么都做，那时候我已经58岁才跟陪我爸爸做这个。 这样的话，大概要20几分钟哦，才会好。我刚开始看见人家在做，啊，这个简单嘛，等你做就不一样啊。 我第一次跟他学的话，刚刚做第一对灯的话，我不知道从哪里下笔哦。你看那个空白的地方，那你怎么从哪里下笔？根本都是傻的，又是要一笔要成功，你不能改啊。那你刚开始你就会怕，这样为了都不用的。 啊，为了袂水，哈哈哈！丁哥，有的人说要有一个丁宅，哈、哦，丁宅的意思就是有丁，还有宅。 啊，他讲一句话说：“上多手就熟，就是熟能生巧啊。”台语讲的用常做，你就会熟啊。你光看看个100年，你也不懂。你如果没有亲手去动，你一定也不会。他就是越走越做，就经验就越好。
有祖公听到有法度通过这灯啊！啊，过灯娶新妇过灯，就是娶进前的12天啊，选一个好日子啊！把那个灯哦挂好，以后再拜祖先啊！因他们根本讲，诶，收银啊拜祖公安尼。